薄熙来礼拜天就将宣判所牵涉到的活摘法轮功学员器官盗卖谋取暴利的真相，却一直被掩盖着。接下来我们要带您来到台北101大楼的广场，看到在中秋连续假期期间，向台湾社会揭露中共迫害人权真相的法轮功学员，也直击持续恶意骚扰、公然煽动仇恨的爱国同心会成员，是如何的严重骚扰台湾的民主、自由、法治环境。台风登陆前的中秋夜，台北101大楼外墙灯光拼出月圆人圆的祝福语，双手举着中国法轮功学员遭酷刑的照片。他是住在台北的法轮功学员许先生，这一晚他选择在这里与妻子一起过一个特别的中秋夜。每一分每秒，我是觉得都是很宝贵的。真相，哦，所有真相，把传递给这样中国客，让他知道。许多大陆游客徘徊在法轮功学员的看板附近，细读中国人权真相。然而几天前，许先生所在的同一地点，名为爱国同心会的成员再次出没，手拿中共五星旗与脏话自拍，妨碍路人通行，以高音喇叭长时间诋毁法轮功学员。看到有如中共文革批斗情节竟然出现在民主台湾，因此有民众上前劝阻，却反而遭到同心会包围谩骂，还用告示牌挡住民众的脸，态度恶劣。捍卫好不容易才有的民主自由环境，台湾民众当然愤怒。同心会几十年来亲共激进行径早就已经饱受抨击，现在还公然诋毁威吓法轮功学员，包括同心会会长周庆俊与陆籍妇女张秀叶等，已经有四人遭起诉。周庆俊并且遭妨害自由罪判刑。环保局与警察局表示，同心会已经有案在身，列为观察对象。同心会是开了三张，没有假，还没有假，请派出所统计，因为他们当初好像有一些告发，还有公共危险的都有。他的文身是有文字，对我们不要拿他的文身。挑衅、煽动仇恨，同心会恶劣行径全被记录下来。法学学者分析，同心会阻挡中国人权真相传播，有如香港亲官会帮助中共输出迫害，挑战台湾民主人权底线。是这种骚扰，它并没有任何的正当性可言。那近来的情况，当然我们更为担忧哈，因为我们看到香港的例子，我们知道中共已经透过黑道的势力来进行社会控制，不容许这样的透过暴力来妨害台湾的自由民主的行为，那也要警惕北京政权在这件事情上、这些事情上的相关角色。不论同心会怎么咆哮，还是有不少大陆游客观看法轮功学员旁的人权看板，甚至有民众当面质疑同心会的动机。你有没有拉共产党的钱？这基本上就是对中国共产党来讲，就是所谓的第五纵队一样。当然，人身安全也好，以及他不受骚扰、跟恐吓的这种这种情境，如果没有保护，那台湾这个法治就不健全了。学者警告，同心会煽动仇恨的行径是台湾民主法治警讯。面对同心会的干扰滋事，已经有越来越多的民众选择正义发声，而台湾公权力究竟能不能够保障民众、守住民主人权价值，此刻正是关键。